原标题，这才是历史上评价最好的皇帝。他驾崩后，全天下人都哭了，自古便有为人君，止于人之手。历朝历代的君主也都喜欢拿人来标榜自己，然而细细数来，却没几个能把人落实到实处。要是论起那些终生都秉持着人理天下之风的皇帝，当首推宋仁宗赵祯。图看看宋仁宗的画像，就是一副老实巴交的样子。作为中国历史上第一个以人作为庙号的皇帝，宋仁宗可并非是浪得虚名。宋仁宗虽然在武功上比不上宋太祖，在文治上更逊色于宋徽宗，似乎总在扮演一个碌碌无为的守城之君的角色，但是宋仁宗在位42年，大宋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成为大宋朝在位时间最长、任期内社会最稳定的皇帝。从这个角度来说，他也算得上是宋朝乃至中国历史上比较合格的皇帝了。关于仁宗之人，也许最好的证据便是在他驾崩之日举国哀伤的情形了。公元1063年4月30日，53岁的宋仁宗病逝。在这个最能检验君王所得民心的时刻，赵祯无疑是交上了一份出色的答卷。据宋史记载，京师霸士相哭数日不绝，虽乞丐与小儿，且焚纸钱哭于大内之前，连上不经事的娃娃都能哭成这样。尽管略带夸张之嫌，但是却足够表现出仁宗在百姓心中的地位。除了这些身处天子脚下的黎民，就连那些远在四川僻远之地的山民，在闻听仁宗逝世的噩耗时，居然也自发地组织起来为仁宗披麻戴孝。一个皇帝能混到这份上，夫复何求呀？但如果仅仅是这些，又怎么对得起这大宋第一仁君的名号呢？更夸张的还在后面。当使臣把仁宗去世的讣告带到辽国后，彼时的辽主辽道宗耶律洪基居然难过到说不出话来，过了好一会儿才哽咽地说：“42年不识兵戈己。”这句话的来源即仁宗在位时所维系的澶渊之盟，使得宋辽双方结束了混战局面，享受了几十年的和平岁月。虽然后世对他委曲求全的作风甚是鄙夷，但是平心而论，这一选择对辽对宋都是利大于弊的。根据宋史记载，辽主京肃再拜，为左右曰：“我独生中国，不过与之执鞭持杆。”这句话饱含了对这位曾经的对手的敬意。君王驾崩，本国的百姓哭得稀里哗啦还说得过去，但能让敌国之君也掉下真诚的眼泪，却是十分难得的。或许也正因如此，赵祯才被冠以仁之名，被称为宋朝18帝中最好的一位。下面再来看一个关于仁宗之人的小故事，体会一下什么叫仁者之范。话说宋仁宗在他的一众嫔妃中最偏爱张贵妃，于是老想着把这个心上人封为皇后，但每每提到这件事，却总被大臣们给怼回去，理由五花八门。总之一句话，没门。仁宗虽是心疼张贵妃，但是在祖宗之法面前也是完全不敢越雷池半步的。既然封皇后不行，那封官总行了吧。这不，张贵妃的伯父，也就是朝臣张辽佐，一直觊觎宣徽南院使一职，而张贵妃在一旁也经常吹着边风，所以仁宗信誓旦旦的保证这是妥妥的，但到了朝堂之上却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了。包拯第一个跳出来反对，洋洋洒洒列出了一大堆理由，甚至说的激动了，唾沫星子都喷到仁宗脸上了。最后的结局，这项提议不了了之。从这个小故事，我们足以看出仁宗的温厚。作为一国之君，他完全可以一人说了算，然而他却选择了秉承祖宗之法不可为，凡是大臣们说的在理，他便要采用，不惜委屈自己。最后再补充一点，别看包黑子坏了仁宗的好事，还喷了他一脸唾沫星子。
但是当包黑子去世的时候，仁宗却亲自跑到他家里吊唁，还特意辍朝一日来祭奠，以示对这位刚正波的重臣的敬重。不得不说，宋仁宗的所作所为的确配得上仁君之名。历史客栈作者水木，有趣味、有思维、有品味的三位历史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 MASHAOHUA108， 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